两个可爱的小朋友，他们的愿望是什么？来，来分享。好，豪华温泉饭店两天一夜，哦，终于哈，食宿招待，要带玛雅去泡温泉了。对，是时候该带玛雅去泡温泉。没有，因为我的孩子说，爸爸，你去哪里泡汤？为什么那么好？那么好啊？对对，我也想跟姐姐泡汤。对，然后这个愿望其实是我们三个的。反正过关，我们就给他们泡一下，好吧？来，打开，一二三，什么？亲子神社，冰冰爸爸，爸爸冰冰，冰冰爸爸，亲子神社非常简单，看一下他们练习的微笑，来，哈哈，欢迎来到沙家啦。好，还有另外一只哈，先安静，先不要乱动，好，可不可以？可以，对不对 ？OK， 看一下我们的阵容是非常的坚强，不管什么样的任务，在我们这边就好像就像撒盐一样，那么样的轻松简单。哎，打听，好，这么快就来，哎，家族任务卡，来，我们一起念来。好，来，两人挑战亲子神射手，一，爸妈派出一位当姐妹。啊，你的剑该不会是真的剑吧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哎，这个完全没有逃避的空间呢哦。对啊。有吧？啊剑呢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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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丑神出气，哒哒啦啦啦啦。鼻子会断掉啊！鼻子会断掉。哎，不行啊！这粘住。哎，这个吸马桶呢？粘得住。四色。真的吗？3、2、1，真的很怕呢，真的很怕哎！你们觉得你们谁比较准？哇！你比较准。对。那先给弟弟丢看看，赶快去。再一发，再一发。1、2、3、10。不是，你要射高，你要射高一点，这样过来，搞不好才会有机会接触啊。像外公一样。哦，好。射。射。这样不行啊，这样我们一定会没办法达成任务。仔细听，我们从明天开始进入魔鬼训练课。杀完之后就要回来啊！哦，就是杀完。是，杀完。决心，胆小又害怕，心乱如麻，已经慌，茫然无助，要成为男子汉，不认输。像那江河湍急，破坏力像那风暴无情，满腔热血像那野火压尽，伸出规模像那暗夜的太大力了。走，其实这个任务呢，可能对我们这个家来说，哎，请接过。对，我光是好好对自己讲话都有点难度了。不光只是亲子方面的这个整个感情上面的磨合，而且要完成这项任务，真的要分秒必争啊！所以大家要加紧练习。等下写完功课，赶快再来练。可以，可以，不要放弃，不要放弃，你可以的，你可以的。太酷了！快点。很累。我知道，但撑最后十下嘛。好，通通有，通通有，快点！
赶快，最后验收了啦！就剩几位了，明天就要进棚做最后的验收了。希望大家呢都能够发挥正常应该有的实力。是，有没有看到？有啊，有什么色的？就是那个力量，还记得吗？记得。原地突刺，杀！八点是不是？对。你有信心了吗？有吗？但是还是没有。你这样我不好接啊。再低一点。我还要再低一点。对。三、二。哦。哇，橡胶也有。哦，那我们明天应该是有机会的。一二三，叫叫叫 ！OK， 好，来，直接让他们来挑战。我跟你讲哦，两位孩子各有十次的机会，但加起来总共中一次，是就可以。我们练操是80块的重力，哦，那很难抢，搞不好刚好加这边出白啊嘛，对不对？来，进场，来，好，厉害，那都什么？要认真一点，不要再开玩笑了，记得逃了吧，好，来哦，只有10次哦，一边。敲到自己，天牛，天牛，开始，认真哦，好认真哦，好慢慢来，认真，那个手，那个手，哎，你的脚，不对，脚不能超线，上，一发，来给我一个，我的，你给他第二，宝宝的头在这里，这里，一、二、三，好，高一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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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用力一点，哈，啊，都加油，力气不够，升。哥，连内裤跑出来了，超人内裤了，相信自己，从相信自己，相信自己，相信自己，哭了，为什么？喜极而泣，好可爱啊！你是怎么完成的？你是什么？我刚才一上脚过关了，哇！他好像视线没听进去。相信自己，好可爱，好励志。其实练习，我哥比较厉害，你喜欢穿低调。恭喜沙基努，来，其实哥哥也给他玩。其实哥哥练琴那么久都没玩到，哥哥也有十发哈，来一边，哥哥是真的比较准。好，哥哥先来一边，去，加油！哎呦！他们喜欢泡汤泡3天3夜，好吧？再次谢谢他们，恭喜他。